今天是躺平的一天，起得挺早的，因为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发现，大号是今天早上更新的。早饭加午饭，蔬菜鸡蛋饼，家里自己做的，蘸的辣椒面和醋。门口到了一个大快递，新的包到了。我看了一下，和我今天穿搭不太符合，下次再背给你们看吧。点了奶茶，我前一段时间真的晒得太黑了，被自己黑笑了。下午就是在拍一些样品照片、修图什么的。今天5点多的时候，太阳已经不猛了，不知道是不是因为8月份的原因，但是天气反而更热，最近都是40度左右。7月份我还纳闷呢，我说今天夏天怎么不热？原来热在8月。去买菜做饭，不外出拍摄的日子都是模板化的，在家躲过外面的热气，傍晚出门。有些姐妹好奇我用什么手机拍摄的，什么设备拍的，新手才会在乎什么设备呢？手机支架都没有，就是拿人家冰箱，看有什么东西可以架就架一下就好了。门口的充气大公仔都已经热死了。看飞机，小时候看见飞机都快乐，长大之后可以坐飞机了，反而都没有那么快乐。保持初心是很难的，很多姐妹总把快乐跟月薪挂钩，当然它是挂钩的，但不绝对，有些月薪高的姐妹也不开心。月薪3000的时候觉得月薪3万肯定会很开心，但我一直跟大家分享的是，快乐是一种能力，它不一定会随着你的薪资变高，但它有可能会随着你能力提升之后对事情看法的变化而提升。所以你要是说你要是过上谁谁谁的日子，不知道有多开心，如果你自己的快乐能力没有提升，其实放到哪个位置都不一定会开心的。自己家里做的一些小炒，鸡毛菜是我最喜欢的小蔬菜，水时长大法。吃完饭先跟小猫咪玩一会儿。你们说我长得像赵小车，我很开心，但你们说大车好看，又跟我说我长得像赵小车，我总觉得隐约有点怪怪的。我拿赵小车当枕头睡了好一会儿，他都没有挣扎，压的其实挺重的，他很努力的在兼容我。他真的很会撒娇，像这种不经意的把尾巴甩到我脸上。其实猫对自己身体的控制能力非常强，它就是把它的尾巴当逗猫棒来逗我呢，总是绕着撒撒娇。它的交互系统非常好。赵大车我就不说了，它就只会吃粮，一直没有感情的吃粮机。橘子老是被赵小车揍，你看真的不是没有道理，它连我的头都想舔，它都想当我主人。休息的差不多了，出门散步，散步会分泌多巴胺，热热的感觉其实也很舒服，所以我觉得路灯下的梧桐树也是好看的。走了2步，可能是刚吃完饭肚子有点疼就回去了。晚上就在直播，有人问主播是干什么工作的，主播就是干主播的嘛。今天夜宵是一个桃子和苹果，还有一堆烂摊子等着我收。好了，谢谢你今天也来看我。